Hello，各位好，我是 Revision Lab 修真所的阿修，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呢，我们要来深度拆解一个在整个技术圈可以说是引爆了核弹级热潮，但同时也触发了巨大资安警报的一个专案，它的名字叫 OpenClaw。它既是无数开发者心中那个终极的 AI 助理梦想，却也可能是你公司内部最大的安全噩梦。这把又强大又锋利的双面刃，到底该怎么驾驭？我们马上开始。这次的分析，我们会从5个层面来切入。首先，我们会先聊聊到底一个 AI 助理真正的终极形态该是什么样子。接着，我们会深入了解 OpenClaw 这个东西到底有多强，强在哪里。再来，重点来了，我们会揭开它在完美光环底下那个潜藏的资安风暴。然后，我们来分析一下它创办人加入 OpenAI 这个重磅消息背后到底代表了什么。最后，也是最重要的，我会提供给大家最务实、最能落地的实战部署建议。好，第一部分，我们先来聊聊所谓 AI 助理的终极梦想。你看我们现在每天手机上在用的 Siri 啦，或是家里的 Alexa， 说实话，他们离我们心中那个真正的助理，其实还差得非常非常远。你可以问问自己，你现在用的那个 AI 助理，真的完全听你的话吗？很多时候，他能做的事情都被限制在一个很小的框架里面，对吧？你没有办法真的去控制他的核心逻辑，也没有办法让他自由的去串联所有你工作上需要的应用程式。更关键的是什么？你跟他的所有对话，所有的个人资料，其实都不是在你手上，而是掌握在那些科技巨头的伺服器里面。这就是 OpenClaw 这个专案想要彻底颠覆的核心问题。它是一个完全开源的 AI 助理平台，它最大的价值就是把控制权完全交还给你。你可以把它自己架设在私有的伺服器上，这代表什么？代表你的资料100% 属于你自己，而且透过一个完全开放的生态系，理论上它的能力可以被无限扩充，去连接到你日常使用的任何一个工具。这才真的比较接近我们想象中那个无所不能而且绝对忠诚的私人数位助理。接下来第二部分，我们就来实际感受一下 OpenClaw 的力量到底有多惊人，还有它为什么可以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就变成一个现象级的开源专案。它的强大主要就建立在这3大支柱之上。第一是绝对的资料所有权，因为是完全私有化部署嘛，所以你的个人隐私、公司的商业机密全部都掌握在自己手里，这点就超级重要。第二是无缝的跨平台整合，它可以很轻易的就连接到像是 Telegram、Discord、WhatsApp 这些我们每天在用的通讯软体，让你随时随地用打字就能指挥你的助理。那第3点也是它最迷人，同时也最可怕的一点，就是无限的扩充性。它背后有一个极度活跃的全球开发者社群，不断的在为它打造新的武器、新的技能。这个扩充性到底有多夸张？在它的官方技能市集叫做 Claw Hub 上面，有全世界社群所贡献的技能数量已经超过了5490个。这个数字真的非常惊人，你几乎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专门为 AI 助理打造，而且完全不受任何审查的 App Store， 而且还在用一种很恐怖的速度持续成长。那它具体能做些什么？我举几个实战的例子它可以化身为你的程式设计代理，自动帮你写程式跑脚本，也能担任你的 DevOps 工程师，帮你管理云端主机，还有那些容趣化的部署。它甚至可以变成一个行销专家，自动化去执行 SEO 的关键字分析啦，社群媒体的内容发布等等。当然咯，要去串接像是Chimi、ChatGPT 这些大型语言模型，或是控制你家里的 Home Assistant 智慧家庭装置，对他来说根本就是小菜一碟。听起来是不是完美的像个梦一样？但是重点来了，我们现在进入第3部分，要来好好谈谈这个完美光环的背后，那场已经席卷整个资安圈的安全风暴。这种旗帜的权利需要付出的代价究竟是什么？我觉得知名的科技媒体 Wired 有一篇深度报道的标题下得真的非常精准。那个标题是这样写的：我曾深爱我的 OpenClaw AI 代理，直到他反过来攻击我。这句话可以说是一针见血，完美的点出 OpenClaw 最大的也是最致命的一个弱点。而且这绝对不是危言耸听我们来听听看世界顶级的那些资安公司是怎么评价它的。Cisco、
思科直接称它为一场资安噩梦。卡巴斯基的评估更直接，4个字：不安全，请勿使用。Sophos 则认为这根本是对所有想导入 AI 的企业所发出的一记响亮警钟。而 Palo Alto Networks 的预测最让人不安，他们认为这有可能成为2026年最大的潜在内部威胁。这个巨大的威胁到底来自哪里？问题的核心其实并不是 OpenCloud 这个软体本身的程式码写得不好，而是来自那个我们刚刚才大力称赞的那个完全开放的技能市集 Cloud Hub。你想想看，当任何人都可以匿名上传程式码的时候，恶意软体就找到了最完美的藏身之处了。一个典型的攻击链运作起来大概是这样：首先，攻击者会把一个恶意的技能包装成一个看起来很实用、很无害的小工具，然后上传到 Cloud Hub 上面。接着，一个毫无戒心的使用者，可能就是你，只需要一行指令就把它安装到自己的系统里面了。最后，这个技能就在你的系统背景悄悄地执行，然后偷走你伺服器上所有重要的凭证，像是 SSH 的金钥、云端服务的 API token、你的加密货币钱包，甚至是浏览器里面储存的所有密码。这是一种非常经典而且极度难以防范的供应链攻击。在这场巨大的资安风暴之中， OpenCloud 突然迎来了一个足以改变整个格局的重磅消息。我们来看第4部分，它的创办人决定要加入 OpenAI， 这对整个开源社群来说，究竟是一个全新的开始，还是一个辉煌时代的结束呢？我们快速回顾一下这个时间线，在2026年初的时候 ，OpenCloud 经历了那种爆炸性的成长，一度冲上 GitHub 全球热门专案的第1名，非常风光。接着在2月，创办人 Peter Steinberger 接受了 Lex Fridman 的深度访谈，一聊就是整整3小时，引发了巨大的关注。结果就在那个访谈后没多久的2月15号，权威媒体 TechCrunch 就爆出独家消息说 ，Steinberger 即将加入 OpenAI， 而且是去负责领导一个全新的个人化的 AI 代理团队。这个决定其实对 OpenCloud 的未来同样是一把双面刃。好处非常明显，这个专案可以马上获得 OpenAI 世界顶级的资源和资安团队的资源，来帮忙解决那个最棘手的技能市集问题。而且专案本身会交由一个独立的基金会来管理，确保它会继续开源。但是社群的担忧也真的存在。OpenAI 那种强大的企业文化，会不会侵蚀掉这个专案原本那种自由奔放的开源灵魂？为了安全而建立的审查机制，会不会反而拖慢了整个社群创新的速度？这些问题都还有待时间来验证。好，分析了这么多，我们来到最后一部分，也是最实用、最关键的环节。阿修，我的实战部署建议。面对这把力量强大但又极度危险的剑，我们到底该如何安全的去挥舞它呢？首先，你必须非常诚实的问自己，这个工具到底适不适合你？我的建议非常直接，如果你是资深的技术专家或是开发人员，你完全理解它背后的风险，并且有能力去打造一个安全的执行环境，那我的建议是绝对值得一试，它能解放的生产力是巨大的。但反过来说，如果你是一般使用者或是技术初学者，我的建议是绝对不要碰。现阶段的复杂度和资安风险，对于非技术背景的人来说，真的太高了，这完全是在玩火，没有必要。那如果你评估之后决定要挑战看看，请务必把接下来这3步骤的安全检查清单当做你的最高指导原则。第一步，严格审查你安装的每一个技能，只安装官方或是你极度信任的开发者所发布的技能，而且在安装之前一定要亲自审阅过它的原始码。第二步，彻底隔离你的执行环境，务必把 OpenCloud 跑在像 Docker 这样的沙盒或容器化环境里面，而且绝对不要把它的服务直接暴露在公开的网际网络上。第三步，毫不松懈的持续更新。这个专案的核心团队正在用一种疯狂的速度在发布安全补丁，只要有新版本释出，你就必须在第一时间马上更新。其实 OpenCloud 的崛起与它所带来的争议，抛出了一个远比技术本身更宏大的问题。这不仅是给开发者，也是给我们每一个人的。对于一个能够真正代表我们在数位世界里自主行动的 AI， 我们真的准备好了吗？
好，我们来快速总结一下今天的重点。OpenCloud 是一个赋予使用者极致权力的开源 AI 助理，它的核心力量是来自于绝对的资料自主权、强大的跨平台整合能力，以及一个几乎可以无限扩充的技能生态系。然而，这份力量也伴随着巨大的资安风险，特别是来自技能市集的供应链攻击。这一点已经获得了全球顶尖资安公司的一致警告。最后，创办人加入 OpenCloud， 为专案的未来带来了新的变数。而对于想尝试的使用者，我的建议非常明确，你必须具备足够的技术能力，并且严格遵守安全部署的3大原则：审查技能、隔离环境、持续更新。今天的内容就到这边，如果你觉得这一集有帮助，记得马上点赞加订阅加开启小铃铛，我们正在冲订阅，需要你的支持。我是阿修，我们下次见，拜拜。